路上万头攒动，人潮拥挤到水泄不通，一张张桌椅摊开摆上街道，民众直接原地开烤。桃园中立万人街道大会烤，烤肉人潮绵延到看不到尽头，全台最大烤肉趴震撼画面大曝光。一望无际的人潮配上烧嗨背景音乐，人人手拿饮料食物开心吃喝，现场气氛超沸腾。桃园这万众瞩目的中秋节封街烤肉已经举办第22年，即便今年中秋没有连假，依旧不减民众必烤决心。大家都很开心，终于可以烤肉了，但非常期待一年一度的盛事。邻居大家平常见不到面，大家可以在这边大家聚聚，我非常开心。不仅居民，各地游客共襄盛举，就连外国观光客也争相参与，这是为了目睹这难得一见的台式中秋烤肉趴。搜狗商圈周边下午就被人潮包围，从白天烤到黑夜。我们这次预估呢，哈，有超过5000人以上。现场聚集大约5到8000人，烤盘吱吱作响，没停过。每户只要花350元，就能享受丰盛烤肉，超嗨氛围。台湾人爱烤肉，这万人封街大会烤也成了中秋节另类亮点。记者刘志长，桃园采访报道。